把 C4 丢在无人机上，点召回会怎样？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南美小猴子。之前不是测试过一期新道具 C4 可以粘在滑雪板上，然后有粉丝留言说，我把滑板收回来会怎样？现在 C4 已经粘在滑板上了，看我点离开会发生什么？一开始还以为 C4 会留在原地，落地瞬间确实在原地，不过不到一秒就回到了起初队友丢的位置上。看来又要多个新玩法了呀。然后还有一个测试，就是粘在无人机上的 C4 让操控者召回无人机会发生什么？没想到吧，无人机上的 C4 会一起回到操控者身边。要是敌人不知道这样的玩法，丢个 C4 给无人机，岂不是可以让他回去帮你反杀敌人啊？哦，送你个东西。没有撤退可言。哼，感兴趣的小伙伴也可以去试试。好了，我是南美小猴子，视频最后还是那句熟悉的台词：小猴子牛逼。